小敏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跟你说个事儿呗。有什么事儿快说。不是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没事少往这边跑，影响不好。哎呀，我是真有事儿，要不然大老远跑过来干嘛？不是，不说，张开走。哎，你现在这么对我不耐烦吗？那、不是你一张嘴都是两万一万的，我是。啊？你怎么知道我要借钱？真的，我需要10000块钱。没钱借。你不是刚借走2万吗？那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啊？实不相瞒，前几天我又去医院了，这次病了，真的挺麻烦的。真病啊？天天感病？真病，你又这个确诊通知书就出来了，你看看。我不看了。你要10000是吧？我钱全给你。身体要紧，那什么，你要不够的话，我暑假还有。我说你要不够的话，我暑假还有，身体要紧。你这，小明，你让我跟别人开口，低三下四的那种，他们都不相信我，还说什么信你的都是傻逼。我觉得挺难，可能他们也没有。你有事你找我就行了，你不用找他们。对了，你什么病啊？通知书上写着呢。那你不知道啊？我不愿意看第二遍，因为我看了第二遍。健忘症。看第二遍我会忘记。什么钱？那好歹也得请我吃顿饭吧。你刚才借我钱了吗？果然听你刚才的没错，相信你就是傻逼。相信。说。为什么我骗你那么多次啊？还一直想着相信我？为什么？这两天，这个红红有跳楼的，你知道吧？我听说了，跟我一样高。那我就当破财消灾了，对吧？没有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你是。你是不是觉得让我珍惜生命，好好的把我那些贷款赡养完了，因为填的是你的水平啊？对。你跑不跑？对。是不是有点困难？以前也没这样骗过钱啊！我这叫骗了，你这明明知道啊！啊，你这是心甘情愿给的。你那么聪明小脑袋瓜，我能骗到你？那请我吃顿饭吧。那走呗。啊，今晚国足呀？你大客户没来吗？大客户打过了呀，已经。打什么？可否透露一下？什么呀、走不走？走。